嘿，亲爱的小胖友们，今天告诉大家一个煎出嫩嫩鸡胸肉的办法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腌制的酱汁是最重要的。把一小块生姜研磨成姜蓉，添加生粉2茶匙，小苏打半茶匙，盐2到3克左右，黑胡椒1茶匙，牛奶50毫升左右，混合成灵魂嫩鸡胸肉酱汁。再把鸡胸给切成大约2厘米厚的肉块，这样可以保证煎的时候肉汁被锁住。让肉块均匀地裹满料汁，至少要腌制1个晚上，让鸡胸肉记住这个味道。起油锅，中火下去煎鸡胸肉，每一面煎1分钟。有点微焦就可以翻面了。再加大约5匙左右的清水，焖煮干，这样嫩煎鸡胸肉就做好啦。断生又多汁嫩，太好吃了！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和分享哦！拜拜。